今天江医生和大家详细讲一下肺炎和支气管炎。首先还是要跟大家讲一下，支气管炎是非常常见的症状，大家不用过于担心。但是我们对肺炎需要引起足够的重视。我们把整个肺比喻成一棵树，那么树干、树枝这个是支气管，而树叶是我们的肺泡。那么如果是树干、树枝受到炎症影响，我们叫支气管炎，而树叶受到影响，我们叫肺炎。那么如何鉴别宝宝是否得了肺炎呢？我们关键看伴随症状。一般而言，支气管炎不会出现持续高热、气急、脸色苍白、精神萎靡这些症状，而肺炎宝宝往往会出现上述症状。这里需要特别强调一点，对于4到6个月以内的宝宝，症状往往不是很典型。如果出现逐渐加重的咳嗽，一定要及时就医。你记住了吗？